好吧？这个美国关税今天中午已经生效了哈。那我们的经济部长说呢，我们要收集产业状况，提供他们辅助，给他们纾困。哦，哎呦，你早就应该收集状况了。美国抽我们10%关税，哪些产业会受到影响？受到多少影响？美国抽我们20%是怎样？30%是怎样？40%是怎样？你早就应该有统计，怎么现在在收集资料呢？那么另外呢，说呢，这个关税记者会，经济部长被下封口令吗？郭志辉说以棒球来做比喻，我的角色是回答问题，你们问什么我回答，我不会主动告诉你们。通常都是我讲了一番以后，你们对我讲的有什么疑问来问嘛？他不是，你们问啊。但是呢，我能回答，我不能回答就不能回答，我自己不告诉你们。国发会主委叫刘敬清，他说呢，美国厂商很帮台湾讲话，所以呢，跟美国协商，应该我们位置还不错。林佳龙今天也说，我们已经挂上号了，但是挂上号这么多国家，你到底挂了几号？而且你跟谁协商？你去谁去协商？你的条件、你的筹码是什么，都很重要嘛。那说呢，国家有难，你们不要扯后腿。你们谁在讲什么？我不行，就是扯我们后腿。那另外呢，这个陈亭妃质询经济部长，政府不能只赶口号，要当企业的最佳后盾，因为他们不管台北、中南部很多厂商受到很大的，一些那种中小企业厂商受到很大的打击了哈。林佳龙说已经挂号成功了，进入最后交换讯息的阶段那另外呢，傅昆萁跟赖清德说，你请张忠谋出马，那民进党吕翠莲说要请这个蔡英文出马反正呢，请一堆人出马，其实都没用。为什么？筹码在政府手里面呢，其他人能够怎样？那另外呢，这个外传说郭志辉可能在520小改组内阁把它换掉了那另外呢，这个总统府说呢，赴美谈判的旅费、扶植产业的预算都被你们国民党跟民众党删掉了，要不然就冻结掉了，我们根本没钱那另外呢，川普现在呢在等各国来朝贡。说呢，这个内容白宫幕僚给他建议包罗万象，什么都有那另外呢，联合报是特别讲说，如果我们的朝贡团真的坐上谈判桌，不要让川普分拆台湾，川普现在把你这个分掉，那个分掉，那个分掉，这个来美国，那个这样分拆掉就麻烦了那就我看到郭志辉这样的反应简直是觉得瞠目结舌，不知道到什么样的地步。他到底活在哪个时空、哪个时代？我们的经济部长到今天还在讲说什么，他要去搜集各产业的，他收集过了，2月就收集了。他是疯了吗？你看，张善政他在第一时间就提出了解决方案，5000多亿，对不对？5000多亿解决方案，我们政府还在那边880亿，是不是？而且呢，反应实在是太慢，我们这个团队反应真的太慢了。卓荣泰在那天记者会上来讲，因为他前一天不是要大家安心睡吗？他讲说，对不起，我们来晚了一天。这个时候搞什么文青啊？你这么你年纪也不小了，赶快去应对嘛我今天听赵先讲我觉得非常的感慨就是他今天早上他们开了一个座谈会陈冲朱云鹏还有苏宏达教授聂建中教授就是他们都是。就是说，陈冲的团队，就国民党的这个团队呢，是经历过这种全球金融风暴呢最多的团队。亚洲金融风暴，李登辉时代。然后后来呢，什么美国的次贷风暴、金融风暴，就是马英九时候的这个金融风暴他们才是真正呢有能力呢去带领国家呢度过这种金融风暴的这些官员。而且我听到这个赵先转述这个薛湘川秘书长，就当时担任行政院秘书长的薛湘川讲的一段话，我真的很感动他就说呢，因为那时候就是金融风暴嘛，那个很多的问题。他说他每天清晨的时候4点钟起床，就盯紧这个 CNN， 然后 Bloomberg 这所有的这些财经的媒体一看到就是美国的股市呢有任何的风吹草动，就马上就通知这些财经部会的首长相关的这金融机构，你上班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演你因应方案嘛。哇，我们的经济部长还在这边今天讲什么搜集人风暴，而且呢，我觉得最打脸政府的呢，就是呢，我们国安基金今天呢大张旗鼓的，就是说我们要进场护盘，就你这盘你就是护不住嘛，因为它那个变动的因素实在是太多了今天呢又再跌了
1000多点。就你面对这样子的情况的时候，你到底有没有因应策略？当这些传产、这些中小企业都在叫苦连天的时候，当国民党这边啊，包括赵先生这边提出来的说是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关键的时刻，当中国呢现在已经要去采取联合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啊，联合这个欧盟啦、日韩来去对抗这个美国的时候，虽然他这样子的对抗结盟的这个非常的难以形成，因为彼此之间大家还有彼此的很深的利害关系，而且美国这次呢对于这些国家也是差别对待嘛哈，比如说他克这个新加坡呢也就只有10%，对不对？他克其他的国家就很多，然后就是说你中国能不能够见缝插针呢？团结起来，但是。还有一个问号，可是呢，我们这种单边的，就是抱着这个美国的大腿，大家一起去投降、缴械致死，还是你要转向采取另外的一个策略？我们政府的反应，还有绿营侧翼的反应，就是哎呀，这个时候怎么可以啊？没有办法啊！你这时候再跟这个中国抱在一起，中国已经被课了104的这个关税，你不是更加速死亡吗？就说怎么会是这么意识形态这样的死脑筋在去想？我觉得我很替我们所有的不管是中小企业啊、大小企业啊感到这个忧心啦。大家自己绑好安全带，寻求自救之道吧。好吧，前行政秘书长薛川川今天是给我一个 line， 他这样讲了。他每天晚上10点睡觉，然后早上还是11点睡觉，早上4点起床就开始看 CNN， 然后一看到有一天那个美国道琼跌了1000多点，4点钟看，5点钟财经首长就集会讨论我们台湾会受到什么冲击，该怎么办？反应是要这样迅速，就跟这个台积电的这个协力厂商告诉我，2点钟有地震，3点所有的厂商都已经在台积电，要去看看有没有受到影响，怎么来万一有灾情的话，要怎么来这个帮忙哈等等哈。那的确了，现在就是说你整个非美这些国家，不是美国，你能不能团结，能不能形成另外一种集团？这个是蛮重要的，能够形成就能够制衡美国，不能形成就被美国各个击破。来，林涛，诚如刚才乃金姐讲的，其实这个昨天我在议会遇到张善政市长，他首先提出这个4大策略，我就问他说：“请问卓荣泰院长打给你问桃园的状况吗？我们有1.88兆的产值，我们有19万的劳工朋友会受到影响，他打给你了吗？”他说没有。到目前为止完全没有打电话，你自己没有方案，然后你不打来，然后你看到现在川普的逻辑哦，基本上他刚才还在这个稍早之前还在共和党的全国委员会 NRCC 提到什么？他说全世界每一个国家都还在拍我马屁。然后呢，我们过去这100天呢是美国历史上最成功的100天。那你要去看他的逻辑，再看美中的对抗，他的逻辑是什么？过去我们在川普当选之前去 Heritage Foundation 里面的 Project 2025里面就是这个 Peter Navarro 啊，他的逻辑是什么？中国的制造业偷走了美国，希望所有在中国的制造业回到美国，然后呢，对台湾、对印度、对这种半导体大国的产品，它的贸易逆差的国家来针对。这2件事情不是现在川普在做了吗？所以刚才乃金姐讲说，现在是关税，抱歉，下一个阶段就是汇率。对，所以我说所有的好朋友，你要投资真的要想一下，你基本上看到到底川普有什么筹码？你看哦，他手上3月的美国非农就业是增加22.8万哦，本来才预期13万人，他的失业率小幅上升0.1，代表什么？代表他认为他现在的经济牌还可以，所以这个股汇市的动荡他没差，没赢到他的底，所以他继续跟你中国出牌。可是你自己看到，现在美国进口中国的商品、数据的设备、自动化的数据、家具跟塑料，这都是终端产品。那美国出口到中国的是大豆、是石油、是这个原油、是原物料，是我们讲的中间的商品、工业品，企业的端影响很大。所以现在来赌嘛。到底是你民众的抗议声量大，还是你中国的企业先投降？看谁先投降嘛。所以你看到这种状况之下是什么？是今天关税在今天中午台湾时间生效了。大家知道中国做了什么事吗？大量抛售美债，它抛售光今天抛售了500亿美金，所以这个20年的美债殖利率是从4%上升5%。那上升代表什么意思？代表美国它要额外支出这个美债的殖利率的利息嘛，它会痛嘛，它抛售到你痛为止嘛。我看你美国赢还是中国赢，所以我觉得回过头来看这个川普的策略哦，大家不要觉得美中的这种是短期的，它一定是中长期的，它一定跟你斗到底。第二，
这个川普把你的药品跟半导体抓在手上，还呛你台积电不来投资，你觉得我们有筹码吗？我们不止没有筹码，我们还要让给大家。所以我说，今天赵大哥召集这个过去已经有实战经验，对金融风暴的这些财政阁员都是实战经验。明天晚上智库包括柯志恩警长，包括国民党主席都要召开各县市的因应，蓝营都在动，赖政府还在睡。大罢免。刚刚提到大罢免继续干了。刚刚提到说那个大陆卖美债，我们也有美债哎。对呀，我们大概到现在为止啊，我们有6000亿的6000多亿美金的外汇存底，我们大概有5000多亿的美债，我们有很多，有5000多亿美债，这都是你筹码，你怎么会没有筹码呢？对，你是看衰你自己，你的筹码不当筹码用嘛，变成这样嘛，现在再回来。对。好吧，朝野协商当然很重要了哈，但是柯建铭现在不知道怎么回事哈，一讲话就讲半天，一讲话讲半天。那所以呢，但是不过朝野协商还是有共识了。礼拜五下午，礼拜五要请行政院长卓荣泰来报告这个关税，同时要怎么纾困了哈。那柯建铭说我不是疯子哈，一般人会说我不是疯子嘛，他说我不是疯子啊，他说呢，谈美国关税不用烦恼，快乐联署。就是叫他罢免联署了哈，快乐联署，他怎么快乐起来？那股民一天损失那么多钱，怎么快乐起来？那而且呢，他说他的行径诡异，发言也诡异，让人家摸不着头脑。两党所讲的话，青梅拢怎样是 gay， 就是眼睛不好，假的都认为是假的，青梅拢怎样是 gay 这是骂国民党跟民众党了哈。另外呢，这个既然全球股灾，早上院会就不要开了嘛。对不对？韩国瑜，你看我的眼睛，程序还不了解吗？另外呢，他说我这个韩国瑜要打断柯建铭，说我忍你很，他回应说我忍你很久，我在看到底谁忍谁了。柯建铭说我忍你很久了，不是韩国瑜忍柯建铭，是柯建铭忍韩国瑜，我忍很久了，不要这样，你们都消音了然后呢，给我讲话，你不要着急，说韩国瑜不要着急你让我讲才有效率，他有什么效率呢？一讲半天好像 filibuster 一样。卖台的人还在反串，你不要讲分话。韩院长，你可以去泡茶抽烟不要来管我的意思了什么1分钟，什么讲1分钟，我要讲完才能讲1分钟解决方案，什么1分钟过1分钟。我代表卓荣泰，我们是执政党你不要管我另外呢，这个。我会用杖打匪谍，我不是疯子Don't worry, be happy， 不用烦恼，快乐联署2阶段成功就好我有跟 USTR 美国贸易代表署谈判的经验因为老蒋没有答应一边一国，才导致现在要搞大罢免，所以呢，川普也在搞全球大罢免，厂商你们自己避险你现在政府输你们什么困难，自己去避险赚钱的时候你不讲话，现在赔钱的时候我们要政府来帮助你们，自己去避险卓荣泰呢同意做专案报告，但是我柯建铭反对，做什么专案报告？不必报告了你们要搞斗争，怎么搞得过我？我才是斗争老手等等那他现在也骂林濁水是匪谍然后呢也骂民进党的党团书记长都骂，反正他现在无所不骂了。我想民进党对他也不知道怎么办那另外呢，这个自己立委的质询权，他也把它删了。我们自己不用质询了，我们去质询什么？干嘛质询那民进党立委就说他可能太累了，也不好讲他，说呢是不是让他休息一下不要又暴走了我们看一下。我有分析过问题啊！柯建铭的讲股时间，蓝白立委吵成一片。今天如果卓荣泰没有出立法院报告，就是柯建铭今天在背个卓荣泰。因为这协商就是要讨论卓荣泰何时可为了关税战到立院专案报告。不过轮到柯建铭发言时，又是滔滔不绝，讲了10多分钟。好，谢谢柯总长，谢谢了。好，我想。建议说，针对行政院长，当然针对这个事情，我讲第一个，您同意不同意？第一个，100%同意嘛，没下嘛。韩国瑜好不容易逮到机会，还是没能成功。5分钟内3度提醒都失败，院长干脆来这一招。这样吧，第一轮发言已经完毕，我们现在休息，大家进行沟通。卓院长来报告的时间。尊重主席好不好？
主席嘛，他走了。离去前还对后方人员比个赞，这是苦中作乐吗？不过休息10分钟后，还是默默回来主持会议，众人也终于在争吵中取得共识。我们星期五确定这样，就上午处理警察人员行政院所提的复议案，然后下午我们处理行政院昨院长专案来立法院报告。国民党则1位，其他2位送给国民党。我们只一个讲就好，我一个讲就可以，他们都是我带的。你听我讲话。柯建铭一人决定党团的质询权，就算幕僚有意见，陪同干部只能配合。毕竟1个半小时就能结束的协商，已是朝野最开心的事。刚上线没有哈。心理学家柯建铭到底怎样？柯建铭啊，真的是他跟我在第9届当立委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他那时候真的是云淡风轻，到处走来走去，很多事情就是如他所意。他现在拿一个拐杖，到处这样指指点点，也都大家不断的一个暴怒。我不晓得，我从第一次看到他，跟他打招呼，很久没有看到他，彼此还有一些私交的时候，他竟然告诉我，就说：“可是你们不要被习近平所影响，你们就被习近平所影响。”从那句话开始，我就发现他跟以前都完全不一样。他这一次来，从头到尾都是被这个中共习近平给 occupy 他所有的一个脑袋，包括他现在的言谈。你看，他不断的就是他真的是每一次开会啊，就要从45分钟起谈起。你看陈培瑜每天扶着他照顾他，他还这样说他；林淑芬也是这样子奉承着他，他还说你是哪一国的，那更不要说其他人了。所以我觉得柯建铭总召就诚如他们自己的委员所提到，你要是问这些委员，我说你们干嘛要做这样的事情？以我们这一次来说，881我们都同意，而且我们也认为卓荣泰应该来做这专案报告，这些我们都没问题，你们干嘛还要站？我告诉你，我问了3个委员，他们都私下告诉我，偷讲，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是这样，他们都是这样子。民进党委员啊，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子。那没有人敢管他吗？没有人敢管他，因为是总召啊，而且他是德高望重啊，谁管他？连他的棒子魔棒一挥，谁都没有办法，无一幸免，对不对？所以你看那一些人打瞌睡，跟他说好了，我们可以减少。你看林淑芬那时候非常的敢言，他说你是哪一国的？被人家说你缓和他，说他台湾国，他才稍微消气。所以我就觉得柯建铭他真的是，我彻底觉得他的哪一国是说你是中国的嘛？对啊，他是这个意思。但是我真的觉得柯总召因为是膝盖开刀，我觉得人的身体会影响他的心理，然后再加上这个民进党第一次在他的手下里面又变成少数党，每一件事情都不符合他所意。你看连王定宇还有连陈冠廷对于这个总召的安排、总召的话语，他们都敢直接来，更不要说王世坚，他以前什么他的威权被这样挑战过，我觉得是身体不好，威权被挑战，又再加上真的是又是什么事情都是举手都输，种种的压力让他自己变成这样的状况。是否他是不是有其他的这些问题？我真的觉得柯总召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下，大家沉淀一下，对大家都是好事了。你怎么看？柯总召真的该休息，甚至应该好好去做个身体的健康检查。好，他这2天这个第一次到行政院去协商，还有昨天在这个立院的党人，我当然都在场，我是副总召嘛。那第一天在行政宴会那一天，真的会非常反常。他一进去，他就去抢那个席位，要去抢。他不让傅昆萁坐在那个行政院安排的旁边那个最终那个席位，他还去推他哦，那发生这个推起，然后一坐下来，后来他讲的话又讲了大概40-50分钟，讲那个话已经非常离谱了。盘古开天开始讲，他不止盘古开天，那个话的那个内容，盘古的爸爸开始讲，对，他连第一个，你看那一天去了，那天他是去猜，那一天没有，那天我记得最离谱是什么？他卓荣泰急着要到立法院来做专案报告嘛，对不对？他是去猜卓荣泰的台。一方面，他位置都已经排好了，他位置要把它重新排。那天我们整个位置都大风吹都改过了，然后他要来专案报告，他当场还是反对的。我这次是个最离谱的地方。然后已经讲到那个什么，讲到川普，他为了要推这个大罢免，讲到什么，我就跟他讲说，那我们现在共体时间了哦，哈，不要再大罢免了。他说，不行，川普在推全球大罢免。还讲什么蒋中正，最后就剩下台湾跟美国。美国是世界2大强权。那他可到老蒋去了，好，他那个无话不谈啊，然后追了很久，那很严重。我是觉得说，他第一个，他跟现在整个民进党的党团已经柯建铭化，这是一个很严重的。然后呢，卓荣泰好像变成他的小弟。那天我的感觉就是这样子。不过那天还好，那天至少有达到，就是说，第一个他们要答应把他们的对产业整个冲击跟那个影响评估要给我们看。那就是说礼拜5下午这个我们要拿过来，这是一个。第二个，他来专案报告，我现在在提醒哦。现在民进党以为像来专案报告就一定解决问题了，不要卓荣泰来的当场被 KO 了。
那个好，他这是一个点不会解决。问那题昨天问题也很严重，昨天从2点40，又迟到，他每次那个老客都是迟到的，去行政院他也迟到，每个人都要等他。然后昨天大家约好，这个韩国瑜韩院长召开这个召集，我们都2点半就去那边等了。他在姗姗来迟，到2点40才进来，然后再开始抢麦克风，就开始骂人了，一下骂黄国昌，一下骂这个傅昆萁，骂以后都骂说我们是什么中共投入人啊，好，每次都是讲这个，然后讲习近平，然后我后来我就生气了，后来我真的是生气了。我就跟他讲说，你是来解决问题的，不要制造问题。结果他就拍桌，我也跟着拍桌啦。我就先跟他讲，我说现在全民都在看你哦，全民都在看你哦。现在你股票已经跌了，那昨天是跌了2天，今天又跌了1天嘛。我说已经跌了2天，第一天2000多点有史以来新高哦，昨天又跌了700多点哦。这股市这么惨，然后企业那个老板，我说我们这几天接电话都接到手软了，有多少企业，你不管是水五金的，不管是什么家计的这个进来的。每个人都唉声叹气的。你像那个水乳精碰到多严重的问题，他的厂商打电话，美国的厂商打电话跟他讲说，我的单先停。他说这样他的1/5的利润就没有了。然后有一家是跟他讲说，那32%啊，32%，那我们各一半。他说我今天还没赚这个16%给你，所以他们就停工啊。我说那些老板，很多老板应该都打电话给你，企业碰到问题，然后接下来他们已经停工了，停工就表示无薪假出现了，很多劳工应该也打电话给你，对不对？然后股民又打电话给你。我说你应该去解决问题啊，结果你怎么说在这边为了解决问题又制造问题？他拍桌，我一直拍桌。不过昨天真的很奇怪哦，昨天他拍完桌之后，他好像突然就醒了。他说你觉得他本来是反对周荣泰来的，可能3点半以后，他完全变了一个人，在3点半以后完全变了一个人。我拍桌完以后，他完全变了一个人。他说好，只要周荣泰可以来，什么东西什么你提案我全部都答应。我说那个大家很关心那个警察人员实质条例，对不对？就是我们要对警察人员跟消防人员还有海巡人员，本来民进党的策略就一直拖，他要把这个复议案拖过去，然后让我们这个所得替代率没办法提高到8%。昨天我说那这个我们赶快先过，他说好，你只要答应让我们周荣泰来，这个我们都答应。他真的就签了，让礼拜5的早上我们就可以完成这个案子。然后我后来又跟他讲说，嘉义那个大地震，台南到现在有些黄单都没有处理，因为花莲的地震跟嘉义是不一样，嘉义那个大埔那个大地震造成台南跟嘉义很多房子，嘉义我们跟台南那个房子都是联动的，独栋那个有没有？就是时间在一起嘛。那有2个贴红单，一个贴黄单，你就没办法住了。所以到现在有些人有家归不得啊，也没办法做生意。你说在1楼要做这都没办法。我说这个已经拖了1-2个月嘞，他之前都不答应哦。我说那这个我们签一签好不好？他真的都签了。所以昨天就真的转了一个性，警察人员的这个人事条例，然后那个台南跟嘉义的这个大震灾的这个整个重建，他真的都答应了，很怪，这真的变成一个人，所以真的要欠他多休息，然后去做健康检查。我以为要多拍桌了这样。对，齐凯呢？齐凯不要太乐观，连我都气到拍桌。而且我觉得非常诡异，齐凯一拍桌他就醒了，对不对？就感觉好像金堂木有没有？柯建铭可能被卡到音了，不是断掉吗？打到巧心，对不对？打完之后，他好像忽然就进来，突然就安静下来。记不记得那一天？就是那一天不是那个我们在投那个，这是我们到晚上才过的那个条例嘛，公投了。对，公投的案子嘛，那也是那一天忽然他不是敲，就把棍子敲断了，然后打到巧心啊。然后他就忽然醒了，他就忽然恢复正常，就你们就没有懂了，以后就要拍桌了。没有啊，就很奇怪，就好像他很短暂，他后来又拿那个断的，还是到处打。他在找那个，他在想办法碰瓷，要找那个东西，要找另外一根棍子出来，说把它接起来，说你们怎么可以偷我们的棍子？可是他打下去当下，他跟他有醒了。后来又开始找棍子。我刚刚是开玩笑了哈，就是说齐凯这样子一拍桌他就醒了，就齐凯那好像是金堂木一样。柯建铭是不是卡到音啦？什么就突然这个小鬼跑掉了，会吓到。我这有点不是，我这虽然是开玩笑了哈，但是我真的觉得柯建铭太怪了，因为反常即为妖哈。他以前不是这样，他现在表现成这样子，真的是要这个好好的去看一下。他拿着那个拐杖这样到处去敲，还要棒打什么的，让我有一种怀旧的感觉，就是突然想念起以前在立法院的资深老立委了。但是他都拿着拐杖，但是也没有人像他那样子大敲特敲啊。休息一下再回来。好吧，美国这个关税对我们有什么冲击啊？所以有9大产业：钢铁、运输、机械、重机电、电线电缆、石化、塑胶、橡胶、运动器材、家具、生技、医药、一般化学、家电。那台湾主要就这些产业啊，几乎都受到影响了哈。那另外呢，这个
海啸第一排，手工具水五金，短期获利下滑，但长期能不能获利你也不知道那另外呢，劳动部说传统制造业冲击最激烈，当然，而且传统制造业是养活员工最多的，对那劳动部规划说150亿来支持劳工，但是150亿够吗？那另外呢，劳工部长说呢，透过劳工资源方案，要确保劳工不调出市场因为现在一传出有失业潮了，有无薪假，变成这样子那这个因为很多这个中小企业要裁员嘛，那洪胜汉说，企业就算受冲击，还要合法合规啊，不能说裁就裁啊那么另外呢，比如说这个花莲食材业原来是5%的关税，现在变32%，所以到现在起码就有15%的订单被暂缓，所以你先不要出了，你出了到底我们要不要付关税，谁要付关税都搞不清楚中小企业署2天就接到424通的业者中小企业来求助所以呢，卓荣泰说第一时间就要答复，问题你答复没有，你要怎么替我解决问题才重要。我们看一下。继续切割食材，货车来回穿梭，不过工厂角落却有装箱的产品堆置在地上。花莲食材业也受到关税战冲击，关税从原本的4%调升到32%，业者已经接到暂停出货通知，至少有15%到20%的订单遭到暂缓，出估损失新台币40到50亿元。我们公司主要80%的业务是销往美国，那目前像工厂的一些出货全部都是处于暂停的状态。因为美国那边关税，已经远远超过原来的产品该有的这些毛利的部分。根据花莲县府统计，2021年食材产业生产总额大约209亿元，占全县生产总额11.3%，全国占比5.3%。花莲是台湾主要食材产地，主要出口到中美2国。业者透露，虽然出口美国产值不到1亿元，但关税调升还是有影响。业者透露，现在相关制品客户不敢到港口提货，还没到的货物恐怕也会被退回来，出估损失达到80%左右，内需市场也受到影响。相对的可能就会影响到整个的房地产的产业会食材的一定会冲击嘛。他们的一个建议就是希望能够来降息，关税这个变成各国都不一样了嘛，要严查这个洗产地的状况。当然最主要的就是赶快谈判有一个好的结果。因应关税冲击，县府表示立即启动食材产业访谈，前往主要的工业区，掌握实际困境，寻求对策。不论中央政府跟地方政府共同的邀请专家学者还有业者共同来研拟未来会发生的一些后续问题。国内产业积极应对，只盼这波海啸来得快，去得也快。来，林友。我们新北市跟桃园一样，都是这个传产的重镇所以其实坦白讲，大家都非常的紧张。那这一批里面，我觉得当然大家在谈关税的时候，很多去把目光放在台积电，但我觉得就我们台湾自己的立场来看，的确就是要把注意力放在传统产业跟这些劳工的上面。那现在提出的这些880亿，其实我自己有做一个初步的询问了就其实我们经贸办在提法的架构开始之后，一直有在掌握这些讯息，所以那个数字是初步算出来，就是以32%关税去做计算的。那只是说这个数字能撑多久，其实一个问号。因为本来这个订单的进进出出本来就是一个很动态的状态。那现在我个人比较担心的点就是说，好，因为这个国民党追轮朱主席有提到880亿不够，2000亿，对，好，那2000亿够不够？2000可能还不够，那这个真的就需要朝野来合作。因为刚刚我们也谈到这个礼拜五的这个会不会成？其实我是认为我自己内心是希望，我也希望大家能够成的原因，是因为880亿你不过可能是挺过这个谈判期间。假设谈判期间出来的数字不是32%，我们现在都往好的想嘛，我们都讲，总统有去讲说是从这个0开始谈，假设最后是35%、33%，那或者运气好一点是20%。那表示不管怎样，我们的产业一定会受创，而且这是长期的状态，绝对不是短期状态化。那这个纾困的措施不是单纯做产业补贴而已而是包含后面的我们这些劳工或者是产业的转型所需要的资金到底要从什么地方来。我相信这个，因为前阵子我自己也很重视，就是所谓财划法的部分。好，这些钱到地方政府之后，地方政府它能够去本来要挹注在某些福利政策上的东西，现在是不是要调整一下，回来处理协助产业的部分？因为我就讲，你现在
我讲社会福利都是从60分开始往上加到70分，加到80分。但如果现在情况是，我的本来工作都已经没有了，这个社会福利是不是可以去支撑这个既有的生活的品质？我相信不是了哈。所以大家赶快回过头来去看现在怎么样的利基。刚刚我们也提到一个很大的重点，我们对美国的出口是30%左右，大概28%，其他很多是往东南亚。这个部分我觉得我们要注意，是不是跟其他东南亚国家也要赶快来协作？因为包含越南、包含柬埔寨，好几个国家都已经跟美国举手投降之后，可是我们自己跟他们的贸易的状况呢，是不是有可能做一个互补的情况来减少冲击？另外就是对中国的部分，事实上是我们对中国出口到现在还是最大宗。那在这部分，当然也有这个韩姐也提到嘛，哈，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过去一段时间我们已经忽略了，都是靠台商自己在努力。那我也觉得在这个时机，或许也是我们必须要去重启这个思考的一个机会。反正有钱就赚了，不要说有钱赚不赚了，就这么简单嘛。来，领导。基本上你可以看到，如果是现在关税32%，它降到不管是25%、20%、15%，通通不行。台湾产业一定倒一片的。我们毛利率那么低，怎么可能？如果说今天你谈到新加坡的10%，那勉勉强强看怎么用救济跟补贴的方式过得去。可任何高于10%以上的，通通不行。所以其实行政院到现在，我们的在野党团一直在问行政院，你们这一次的这个代表团谈判，到底是要目标多少关税？你都没有跟大家讲。然后我们的谈判总代表郑丽君到现在还在国内，怎么来得及？所以如果你没有这个目标的关税，你就算不出它的 package。第二个，我要讲说，现在状况是表面它要降贸易逆差，实际它要把制造业回美国。这对于刚才这个我们的好朋友提到新北跟桃园，它真的会很严重。然后你看这个彰化，它有30%的这个我们讲的电子零组件的这些工业，然后自行车的工业3%到4%，那真的是一个重兵，甚至是一个重击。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刚好我们下午北北基桃在开这样子的一个研讨的会议，大家只讲一句话：放下对立，真的。880亿真的不够，我们已经讲了4亿，我们过去总预算省下了1400亿要加进去，而超征预算的5300亿的大部分，甚至600亿到这个800亿，总额高达2000到2200亿，这些都是要砸下去。如果没有到这个规模，基本上我们连第一阶段的止血跟企业的纾困都过不去。休息一下再回来。好，中部8县市也联合在一起要这个发出声音来。北北基桃今天下午呢这个开会说要共商对策今天下午呢在台北举行会议，那北北基桃的首长都来那另外呢国民党的3个市长，新北市长侯友宜、桃园市长张善政、台北市长蒋万安都会去行政院院会就明天的院会。一般他们都是派副市长了，或是秘书长去参加，这次他们要自己去，要跟行政院来求援了那另外呢，卢秀燕也说不排除串联全国各县市政府来对于受到冲击的产业呢，看怎么来挽救他们那另外呢，这个蒋万安提出5个协助因为呢中小企业要注意，然后呢资金要提供数位转型来辅导他们净零排碳要协助。然后呢，这个贷款或补贴贷款的时间，这个还款期能不能延长等等都很重要那张善政说，你超收的5283亿，是不是呢就来纾困企业？蒋万安也同意同意这样。不过民进党呢还有3场的这个大罢免宣讲原来是空战，现在转陆战，继续在做了那另外呢，这个林右昌也到桃园市议会那国民党议员说，你是为了大罢免而来？民进党团说，我们是关心32%对桃园产业的影响。我们看一下，来。那侯市长是条汉子他说到做到。2位市长见面，情同兄妹。新北市侯市长南下到中市府交流，双方聚焦美国关税战。这个关税的冲击，我们大概会损失了55.25亿的这个美金。延期最长1年，或是分期36个月。来免计利息的方式来支持我们
新北市的产业。地方政府要当产业强大后盾，侯友宜、卢秀燕听简报同时，两人交头接耳聊了2分多钟。未来我们也不排除，我刚才在想，我们也不排除，也许我们可以再扩大哈，整个地方政府大家可以串联在一起。迎战关税要扩大县市政府声音吗？因为前一天包含台中等中部8县市首长紧急以视讯召开区域治理平台首长会议，达成7大共识，向中央喊话关税谈判，避免牺牲农业等弱势产业，还有北基桃9号将共商策略。昨天我听到业者一句发自内心的感想，他说：发展好的时候就被捧为台湾之光，被欺负的时候。国家在哪里？蒋市长在市政会议不忘喊话总统，也提出4点因应，传出10号蒋万安将亲自到行政院会反映地方声音，而新北桃园首长也确定出席，卢市长则因遇议会定期会无法参加，台南、高雄则是9号才会确定。那这个行政院所公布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因应的这个方案，好，可以提早适用到从3月。就已经受影响的螺丝扩建业等相关的这些行业。因应关税风暴，6都直辖市长赶紧推出因应方案，盼能把产业心声亲自告诉卓院长。高雄怎样？高雄目前来说的话，我们还是必须要考虑到，像我们的螺丝业，冈山的螺丝业本来就已经是非常惨淡的，像这个被这个32%一来，我看大家都是倒成一片了。他们本来的毛利纯利也没多少，对，没多少嘛。那你看又在变这个部分，所以说真的是非常的惨嘛。那你说政府要从零关税开始，那我们农业竞争度在哪里？我们这个高雄嘉义以南全部都是农业县啊。那我们家目前为止，如果是零关税，那美国大批的东西进来，世界各国东西大部分就进来，那我们的农产品的竞争又会是如何？所以这个东西都是环相扣的，所以也难怪，不管是谁，我说实在是朝野都一样，都是没有蓝绿之分，大家就想要怎么解决。我真的必须要说，880亿国民党就已经做成决议，就是一定会同意。但是你看，这才是26亿美金而已，你对于我们可能未来可能损失的可能是327亿。那你这26亿对327亿，这落差这么大，我们该怎么样？而且所有的人也不希望说政府只是纾困，解决你短期的问题，你还要申请，还有一段的时间，你真的还是要解决问题里面。就像我们的不喜欢人家都给我们救济，我们要是你给我们一个可以让我们自己生产的一个好的一个市场，那这部分政府有没有办法做到？我觉得是真的是大家真的必须要好好思考一下。所以我觉得26亿对美金来说，对于这个政府来说，我们会同意，但是后续该怎么办？我觉得还是要基隆怎么办？基隆目前好像有一家叫中国电子的，他们目前我记得是有60%的业务都是在美国，所以这次被影响最大。那国良的时候，昨天他已经跟我通过电话说，他会想办法去辅导这些产业，然后他也会跟北桃的这边的这个市长来做合作，来去做出一个整体的规划。那老实来讲说，现在这个状况已经是一个全球级的核弹，所以说我们之前2008也好，我觉得这比较接近2008那次的金融海啸，不太像疫情那时候，因为疫情的时候是我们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这一次其实是严格讲起来是个经济学，这是经济学的问题。那如何从经济学问题用经济学来解决，而不是用政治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那桃园呢？现在看起来我们是1.88兆，因为我们总共4点多兆的产值，然后中间有大概40%多会受影响。那所以这个1.88兆，然后19.7万的劳工朋友会第一阶段就会受到影响。那其实我觉得第一阶段是这样子，在彭博的这个估算里面是出口会衰退60%多，然后呢 GDP 影响3点多，整个台湾嘛，那 GDP 3点多是7000多亿，7、8千亿耶。那这个状况之下，如果再加上未来有可能台币的升值，那对出口业是雪上加霜。所以这根本在这个全球的关税战也好，汇率战，这只是第一步而已。而且，那我们看到我们的赖政府不是吃润饼，在睡觉就是在听音乐。那朋友新北的。新北的状况，我觉得比较担忧的一点就是说，其实坦白说，我认为这个侯市长过去对基层的传统的这种产业不是那么重视了哈，所以在反应上的时候，他第一个时间其实我觉得他并没有跟企业主站在一起，而是去谈说，这个无薪假的部分。但坦白讲，现在无薪假的确也很可能就是马上上路的一个情形。那我是认为就是说，北基桃的平台，我过去在这个平台
蹉跎了很多时间，所以我自己要强调，我呢希望开会能够有沟通是好事，但是希望这个平台能够真正发挥效果。因为过去北北基桃平台坦白讲是在互相推卸责任的一个情形。那真正遇到这个大海啸来临的时候，刚刚林桃议员讲的已经这么明确，就是好，张善政市长是有能力提出这些方案的。那我们新北市是不是也要跟上？再来就是这4个平台居然已经连续，我记得这个张善政市长也有提到要跟竹苗一起去讨论这个问题，因为整个这个桃园的这个电子产业，它其实是有延伸过去到竹苗这边去的。桃园是枢纽了。对，所以其实应该是全部谈完以后，再一并也来跟中央一起做一个诉求。我在经济委员会，实际上从4月化开始，我每天接电话，常常都接到手软的。那个求救电话真的很多。你只要是传统产业，不管是什么手工具的，什么水五金、纺织业，那个你去看，它以前那个关税啊，大概都大概只有大概。0点多的，最多的2跟3，现在一下子跳到32，你真的是会要他的命的。好，那现在我觉得很好，就是说就是说地方开始有联防很好。现在各个某些县市都北基桃啦，中部这个8县市他们开始去做。那我现在要提醒的是什么？我们中央现在还是有筹码好去谈的。刚才讲美债的问题啊，对不对？或者我们可以去买核电啊，这个都是只要中央好去谈，把这个关税降下来，这个最好。第二，我要特别提醒哈。到今天为止，刚才讲说我拍桌之后，柯建铭醒来，我现在要拍桌，要提醒一个人，总统府的赖清德总统，赖清德总统，赶快站到第一线解决问题。第二个，你的副秘书长张敦涵是不是？他到今天还是大造谣我给大家看一下，他说他去接受这个专访了，说什么在野党、民众党跟国民党砍的什么经济部预算。我先跟他讲第一个概念，经济部今年预算不止没有少，多了315亿。第二个，他举了2个例子，我先拿给大家看这2个例子。他说经济部有2个重要的预算被砍，上面盖的红字，大家看一下是什么？已撤案，这2个案子都是没有存在的。这陈玉生跟林思敏，国民党的，我帮他去，我办公室去帮他查，这2个案子都撤掉了，1毛钱都没有砍到啊。第一个比较什么？中小企业的什么新创企业科技应用条例，他说砍了2亿。我跟你讲，1毛钱都没有，因为已经这个撤案了。第一个叫中小跟新创企业的这个发展，他说砍了8.1亿，所以他们现在影响到整个产业发展。拍谁哈？这个都已经撤案了，请赶快澄清。更重要的，你的角色现在是团结，所以你要如果不能帮总统，还要帮自己的话，我们现在全民应该是共同来团结的，不要再造谣，不要再弄这个大罢免。我基本上因为当时委员合个言而至，每个人都提案子，所以呢提了2000多案，后来3撤案的很多，就根本没有这个案子。你不能拿原来有个别委员的提案就当成所谓立法院的决议，立法院没有这样的决议了。南金是当国家面临到危机的时候，你就会看到那个国民党真的是永远的执政党哈，他的表现呢就心态还像执政党，就非常的像执政党，而且呢，刚才秉佑就是提到说啊，这个侯友宜呢，他好像对于中小企业不是那么的了解啊，就先关心的是无薪假。当然啊，因为劳工是首当其冲啊，你这些大老板、这个小老板，你们的股市跌了，或者是你这接不到单，你这企业关一关，你收门，你还是赚啊。可是这些劳工立刻就面临失业的问题，而且我看到他们，北基桃也好哈，他们开那个会，他们事实上提出来的办法是立即可行的办法，就是不用等到中央呢关爱的眼神把那个东西资源放下去，他们可以对于这些企业呢紧急的进行一些纾困或什么的，都是他们可以做的，而且他们就是立刻要做，不管是效率各方面呢都快多了哈。我们到今天呢。是怎样？就说是传出来说是郑丽君要去担任这个我们谈判的人，但是不是要出去？不知道。对对，代表